可惜了，我的68。这样 take 他。笑屁！那 Justin 是什么？你问他，你看你问他。Justin 在那边。Justin， 请私讯你的本名到 st.ANLLYEN EY。哎，68。他有后道，算了，68有后道，扣分。我刚才可以合理化拍他那个化妆品的小帅哥。对，可以。哎，现在化工比较高哎。可是化工看起来就烂烂的，不是他们觉得很随便吗？谁？化工吗？哦。9号有人送，9号是那种是我的菜的那种，68对啊，对，没有比较丑一点那种。好丑的。对啊。现在结束了吗？才68都没留。对啊。19其实很帅。19。你看19他其实很帅。哪有？有。等一下。什么意思？
有啦，是交换是。有进吗？现在是结束了吗？还没，我说这一节。还没。哦，还没。Brian。我们最好的 Brian， 我们要守护我们最好的 Brian。拍一下，不是应该9-7吗？他刚不是有进球？应该8-7。哦，8-7是8-7，8-7。